全世界证券交易员、投资家的专业媒体股市简报，内容来自全球专业媒体，由六度简报团队制作。六度简报的网址是6dobrief.com。突发，谢峰今早上海启程赴美国担任大使。Political， 美国新闻网站 Political 引述2名匿名消息报道，中国新任驻美大使谢峰最早将于美国时间周二抵达华盛顿上任。据星岛头条网进一步独家了解，谢峰今天23日上午从上海乘搭东方航空航班，预料航程15个小时，将于当地时间周二23日下午，香港时间周三凌晨抵达纽约甘乃迪国际机场。谢峰是美国通，接替秦刚担任驻美大使。秦刚去年底返国担任外交部长，并于今年3月担任国务委员兼外交部长。据悉，秦刚当年也是由上海启程赴美国担任大使。中美关系持续紧张。谢峰今年1月在一次演说表示，和平共处是中美必须坚守的底线。中美一旦冲突对抗，无论是冷战、热战还是贸易战、科技战，最终将损害中美两国和世界各国利益。把中国定义为最重大的地缘政治威胁，搞针对中国的小圈子，效仿当年遏制前苏联那套来打压中国，通过印太战略等地缘政治来围堵中国，注定是徒劳的。59岁的谢峰，江苏人，毕业于外交学院，上世纪80年代中进入外交部，长期参加对美工作，2000年至2003年担任驻美大使馆参赞、发言人。2018年，他担任驻美公使，2010年出任外交部北美大洋洲司司长，2014年获任命为驻印尼大使。2017年，他担任外交部驻香港特派员公署特派员，经历了修例风暴。2021年年初返国担任副外长，主管涉美事务。美国国会投资基金如何成为新的内幕交易风险？金融时报。据报道，美国立法者正在利用投资基金进行交易，几乎没有审查，这引起了对利益冲突的担忧。个股交易必须在45天内报告，而参议员每年只购买一次投资组合头寸。截至2021年底，近 90% 的参议员出售了价值 2.6 亿美元的投资基金，使个股交易规模相形见绌。拥有累计价值超过6000万美元的个股的参议员约 50% 的投资者通常高度集中，促使人们分析他们的使用方式。非营利性进步组织民主前进 Democracy Forward 呼吁美国证券监管机构扩大股票交易披露的范围。对利益冲突的担忧尤其令人担忧，因为高级官员已被证明在 COVID-19 的早期阶段利用机密简报交易股票中获利。虽然一些专家认为近几十年来规则未能跟上投资行业的步伐，但建议的报告规则豁免是基于基金多元化且难以利用的信念。然而，根据布希政府前首席道德律师理查·佩因特 Richard Painter 的说法，行业和国家特定基金在利益冲突和犯罪内幕交易方面会产生与个股相同的问题。国会没有跟上行业变化的问题得到了强调，白宫仍然受到更严格的限制，这些资金集中在特定国家或特定部门。然而，人们越来越担心国会议员将资金大量投资于与美国进行贸易的国家，其主要任务是发展美国经济。随着对 ESG 的推动继续加强对投资实践的全面审查，对提高透明度的呼吁可能会继续下去。银行家将亚洲、中东双重上市视为萌芽趋势。彭博社。银行家表示，随着亚洲和中东之间投资流量的增加，双重上市预计将成为一种新的趋势。亚洲最大的大宗商品交易商之一奥兰农业综合企业 Olam Agribusiness 目前正提议将其部门在沙烏地阿拉伯交易所和新加坡交易所上市。在去年的繁荣之后，波斯湾首次公开募股市场的投资仍然强劲，使其成为对国际投资者的吸引力。双重上市将使两个地区的公司能够接触到彼此的经济和客户。中国在1300亿美元债券抛售后扩大外国掉期管道。金融时报。中国推出了掉期互联互通，以允许更多海外投资者进入其利率掉期市场，希望随着美国利率上升，它可以抵消持续的地方债券销售，同时扩大其与全球金融的融合。
许多人认为该计划对于使用香港债券通计划的外国投资者是必要的。然而，大多数人并不认为这次发行是中国政府债务外流的解决方案。自2018年初以来，中国政府债务外流已达到9030亿元人民币，1300亿美元。随着中国在农业技术方面的进步，美国落后了。彭博社，中国对养猪技术的关注被国家领导层视为对国家安全的长期压注，部分原因是猪肉消费对中国人口的重要性。中国人口是世界上最大的。据政府称，中国的大部分猪，超过90%，来自进口品种，使中国面临潜在的粮食短缺和疾病脆弱性。中国在本土农业研发方面投入了大量资金，以减少对外国食品和技术的依赖。然而，美国削减此类研究的公共资金威胁到该国的竞争能力。1948年至2019年间，由于公共投资，美国农业总产值增长了 175%， 人均支出自1970年以来基本持平。然而，美国国会去年拨款数十亿美元来推动美国半导体产业的发展，但在2022年和2023年，人们希望的农业高级研究与发展局 Agricultural Advanced Research and Development Authority 只有100万美元。亚洲股市创2周高点，焦点转向采购经理人指数。路透社，亚洲股市周二触及2周高点，受到避免美国违约的前景和日本经济弹性的提振。MSCI 日本以外最广泛的亚太股票指数触及5月9日以来的最高水准，而日本日经指数延续了第9个交易日的连胜势头，上涨 0.6%。美元在亚洲时段触及6个月高点 138.88 日元。预计当天晚些时候，欧洲、英国和美国将进行采购经理人指数调查。强劲的服务业增长可能会使综合数据保持在扩张区域。美联储不应将150亿美元的加拿大增长基金浪费在石油碳捕获上。加拿大环球邮报，据环球邮报的一篇专栏文章报道，加拿大公共部门养老金投资委员会 PSP 已被敦促避免用其150亿加元118亿美元的加拿大增长基金支持该国石油和天然气行业的碳捕获和储存 CCS。 作者表示，用于石油和天然气的 CCS 是一项经过尝试和测试的旧技术，但其减少化石燃料生产排放的能力仍未得到证实。相比之下，鼓励 PSP 考虑支援陆上风能、能源效率和电动汽车电池等现有技术以及新兴创新。英国外汇老板在策划数百万英镑的庞氏骗局计划后被定罪。金融时报，经营外汇交易公司 Capital World Markets COM 的安东尼·康斯坦丁努 Anthony Constantino 被判犯有策划7000万英镑庞氏骗局的罪行。COM 在2013年至2015年3月期间收到了约7000万英镑，之后伦敦金融城警方突袭了其办公室，数百名受害者损失了约5000万英镑。根据检察官的说法，COM 的管理账户实际上是一个庞氏骗局，几乎没有外汇交易，该公司将收到的钱花在了赞助交易等其他事情上。已经发出了逮捕君士坦丁努的国际通缉令，他将于6月9日被判刑。谢谢大家收看股市简报，这是由6度简报团队为您制作的内容。6度简报的网址是6dobrief.com，专门面对全球精英、专业人士。